我敬爱的乡亲士大，大家新年恭喜！我是南投县议员甘肃省，肃省伫只特别感谢咱各位乡亲士大对我的支持、疼痛佮爱护，我会佫较认真来争取佫较侪建设佮服务。新的一年是金猪年，我嘛要祝福咱各位乡亲士大，猪年行大运、大赚钱、财源广进，恭喜恭喜！